9月21日，以发现你的不同面为主题。2019年 H&M 天猫超级品牌日盛大开启。超级品牌日前夜 ，H&M 于上海名当代美术馆举办安卓臣 and H&M 合作系列以及 H&M 2019秋季环保系列盛大发布活动。H&M 品牌大中华区男装代言人、全能音乐人张艺兴先生 ，H&M 大中华区总经理 Magus Olsen 先生，携数百位来宾、媒体和潮流人士，共同探索这一源自中国功夫的时尚之夜。当晚 ，H&M 品牌大中华区男装代言人、全能音乐人张艺兴身穿安卓臣 and H&M 合作系列服饰帅气登场，并表示很荣幸参加这场以武林和功夫为主题的时尚派对，自己也非常喜欢这次的合作系列，希望大家都可以在这个系列中发现自我的不同面。这一件衫是来自于非常 amazing 的我们的 designer Angel Chen， 他把我们中国的元素运用在了设计上面，我觉得非常有个性，非常有态度，我很喜欢。谈起怎样的契机成为 H&M 的代言人时，张艺兴答道：我其实非常感谢他们的选择，然后其实我们可能是在互相运用自己的能量和自己的输出来传递自己各自的目标，或者是共同的目标，共同的理念和对于时尚的态度。并跟国外的音乐人在做音乐的时候，我带了很多中国的乐器，然后他们在交流中，因为他们都发出了感叹说，哇，中国有这么好的乐器，看出来是 amazing。 那我希望以后在音乐风格上面，特别是能够表现舞蹈这样的音乐风格上面，多加入一些中国的元素，让我们的民族能够走出去。现场时尚潮人们齐聚上海名当代美术馆，化身成武林侠客，穿梭于薄云缭雾的竹林，亦或信步于繁华的江湖市集，解码功夫通关密语，观战武林擂台，开启一段独具中国韵味的沉浸式时尚体验之旅。